欢迎回到江峰世界，朋友们好。今天咱们从2个数字说起。第一个数字135，习近平去年11月初去了趟南方，回来之后，从11月9号一直到今年3月23号，整整135天没有离开过北京。执政13年以来从未有过的情况。拿疫情那3年做对比，那次是不出国，但国内照样跑，武汉、浙江、陕西都去了。这一次呢，哪儿都不去，连春节都不去军营了，改成视频慰问，还隔着屏幕跟士兵说保持规定戒备状态。直到3月23号终于出来了，去了雄安，距北京120公里，高铁50分钟，这个咱们一会儿再说。第二个数字49，川普总统5月14号至15号访问北京，从官宣之日算起，给习近平留下49天。一个135天不敢出门的人，49天后要坐到川普对面，他手里有什么牌，咱们一圈一圈看。135天不出京，为什么？去年10月开始，军方大清洗，何卫东等9名上将被一次性开除党籍军籍。今年1月24号，解放军报那篇社论更狠，新华社代笔的通稿点名张又侠、刘振立，定性13个字：严重践踏破坏军委主席负责制。翻译成白话就是谋反。可仅仅过了1周，军报自己把这13个字悄悄抹掉了，换成了严重违纪违法，从谋反降级成贪腐。这是习近平被军方集体不表态逼得单膝下跪。张又侠是被拿下了，但这个人在军中经营几十年，嫡系遍布各大战区，有一部分怂了，有一部分还在蠢蠢欲动。习近平离开北京，就意味着离开他唯一能绝对控制的安全空间，所以他缩了135天。那3月23号为什么突然出来了？他去了雄安，历来属于直隶辖区，拱卫北京。从安保角度看，雄安跟北京是一回事。关于雄安撑不住的事，咱们聊过了，今天不重复。但我要加一层，他这次去雄安不只是给千年大计站台，他去的时间点恰恰是在跟白宫敲定习特会日期的窗口。川普3月25号官宣访问，但谈判肯定在之前就在推。习近平需要在见川普之前攒一点能拿上台面的东西，哪怕只是新闻联播里一组视察未来之城的画面。所以雄安那一趟既是给国内撑场子，也是给49天后的谈判桌补一张门面。但门面归门面，他端出来的是什么呢？3月23号，就在他去雄安的同一天，中国军网做了什么？从早到晚密集推送了一组报道。早上8点27分，歼10首飞28周年，中国蓝天从此有了自己的脊梁。下午4点46分，歼10首飞纪念日，请领取时光见证登机牌，搞了个互动小游戏。晚上8点44分，新华社供稿首飞28周年，歼10战机不断融入体系，还有配套视频，一起庆祝歼10生日快乐。歼10首飞是1998年3月23号，一架28年前的飞机，为什么在军网重要位置挂了一整天？大家想想，军网编辑每天都得交作业，那天他能放什么？不能写新任命，因为没有；不能写新部署，因为没人执行；不能写新武器列装，因为没有司令员站旁边敬礼合影。翻来翻去，翻出一架1998年的老飞机来过生日，你说这叫撑门面还是叫露了老底儿？咱们数据摆出来，20大册封42名现役上将，今年两会画面里只剩4张脸：张生民、董军、杨志斌、韩胜言。军委7个，位子缺5个。5大战区10个司令，政委缺8个。5大军种10个司令员，政委全军覆没。CSIS 今年2月的报告原话：南部战区领导层被彻底掏空。然后3月25号，白宫宣布川普5月14号来北京，一架28年前的飞机和一个49天后的约会。说白了，该拿得出手的牌一张都没有。说到攒东西，有些东西值得攒，有些东西攒不来。普瑞堂这次给大家实实在在的好东西，满500送玄宝黑参1条，全球包邮。记得用优惠码 JF 大写的
链接在视频下方，趁着周末有时间，大家可以囤点货。好，49天的牌局还在继续，军队凑不出来，那牌凑不出来的时候，人就成了牌。就在川习会日期确认的同一天，3月25号，英国金融时报爆出一条消息， Manus 的 CEO 肖红和首席科学家季义超被禁止出境。 Manus 是一家 AI 公司，2022年在北京成立，后来迁到新加坡。他做的东西叫通用 AI 代理，简单说就是你给他一个任务，他自己查资料、写代码、搞分析，几乎不需要人盯着。去年3月推出的时候被叫做第二个 DeepSeek 时刻。这家公司值多少钱？去年12月 Meta 就是脸书的母公司宣布以大约20亿美元收购 Manus。 美方这边收购已经走完了，但中国这边还在审查。审查也就算了，人还给你扣住了。这个月发改委把肖红和季义超叫去北京约谈，问他们 Manus 在中国境内的实体有没有违反外商直接投资的规定。约谈完了，告诉他们你们不能出国，国内随便走，但别想离境，不指控不逮捕，就是不让你走。外交部的反应呢？第二天3月26号记者会，发言人林健被问到 Manus 的事，回答说不了解情况。但就在同一场记者会上，同一个林健回答了另一个问题，关于中国 AI 发展。他说，我们愿与各方深化交流合作，让人工智能真正成为普惠向善的国际公共产品。朋友们，人都不让走，产品却要公共，钱可以进来，但脑子不能出去，这不叫监管，这叫恐慌。那扣人到底是为了什么？咱们往回看就明白了。2018年12月1号，加拿大应美方引渡令逮捕了华为 CFO 孟晚舟。9天后，中国立刻逮捕2名加拿大人前外交官 Michael Kovrig、 企业家 Michael Spavor， 罪名间谍，关了将近3年。最后怎么解决的？2021年9月24号，孟晚舟获释回国。同一天，2个 Michael 也被释放。再往前，2014年，加拿大逮捕中国公民苏斌，帮中共偷美军战机机密的。中国随即扣押在丹东的加拿大夫妇 Kevin 和 Julia Garrett， 孟晚舟换2个 Michael， Garrett 夫妇换苏斌，现在轮到了肖红和季义超。先扣人，等川普来要人，放人换筹码。这是中共人治经济学的标准操作。习近平手里军队是空壳，经济是智障，科技被卡脖子，他拿什么上谈判桌？活人，有商业价值的活人。但这次有个致命的问题，消息一出，美国众议院美中战略竞争特别委员会当天就发了声明，原话，在中国根本不存在真正意义上的私营科技公司，即便企业寻求全球化或退出中国市场，中共仍可通过监管审查、所有权结构和直接干预等手段保持影响力。你听到了吗？你扣2个人，美国国会替你总结了，中国没有真正的私企。你每扣1个人，就帮对方多一个脱钩的理由，每扣1个人，就让下一个想在中国创业的人多一分恐惧。军牌没有，就开始拿活人凑牌，可这牌一打出去，连桌子都跟着裂了。偏偏在这个节骨眼上，台湾出了一面镜子。3月26号下午2点半，台北地方法院宣判，柯文哲前台北市长一审17年，褫夺公权6年，干了什么呢？当市长的时候，把金华城那块地的容积率从法定的560%硬拉到840%，开发商多赚了上百亿台币。柯文哲自己收了多少？检方说1700万，法官审完砍到210万。注意啊，法官那句话很值得听，金额多少不是定罪关键，有对价关系存在，本质上就是前金后谢。判决书2万字，每一次裁示的时间、地点、参与人全部写进去了。法官独立审查检方指控，该砍的砍了一大块，该认的认了，全程公开审理，有律师团辩护，可以上诉。柯文哲自己也一直喊政治迫害，你喊你的，法庭照走法庭的。好，同一天咱们把镜子翻过来，中纪委这一周在干什么？从3月20号到26号，中纪委官网挂出来超过30个名字，
副部级、央企董事长、地方巡视员、职业技术学院的党委书记，每天3、4个、5、6个往外挂，跟流水线似的。我给大家念一段广西组织部原副部长崔佐军的双开通报：丧失理想信念，背弃初心使命，对抗组织审查，严重违反党的政治纪律，性质严重，影响恶劣。好，你把这段记住，然后去看天津水务集团原副总刘克增的通报，换个名字，换个省份，连标点符号的节奏都一模一样。一周30个人，复制粘贴，改个名字，下一个。你看到法庭了吗？没有。律师呢？没有。他们收了多少？给谁办了什么事？不告诉你。判决书不存在。中纪委说有罪，那就有罪。先双开，开除党籍，开除公职，这人就社会性死亡了。然后移送司法机关，等1年、2年、3年，等到没有新闻热度了再开庭。到了那一步，法院定罪率 99.9%。法官就是给中纪委的结论盖个章。你说这叫法治，这叫制度自信。朋友们，这不是谁更道德的问题，这是49天后要上谈判桌的时候，你兜里连一张依法治国的真牌都摸不出来，摊开手心一看，全是印刷品。但问题不止于此，因为49天后坐到习近平对面的不是一个普通的谈判对手，是一个刚从中东战场上走下来的人。而且他走下来的时候，顺手把北京这些年吹得震天响的那层军工门面也给验了一遍。大家还记得上个月伊朗的事吧？伊朗花大价钱从中国搞来3套最新的红旗9B 远程防空系统，当宝贝疙瘩一样部署在核设施周围。中共在珠海航展上把这东西吹了10几年，动画演示怎么击落美军隐身战机， PPT 做得比好莱坞还漂亮。实战结果呢？美军 B2 轰炸机和以色列 F-35一过来，红旗 9B 那个硕大无比的相控阵雷达，屏幕上除了雪花什么都抓不到，连一发导弹都没射出去，阵地就变成了冒黑烟的弹坑。伊朗国会议员事后骂了一句话：这批中国货完全没用。这件事为什么跟49天后的谈判桌有关？因为习近平在台海问题上吹了多少年的区域拒止，就是靠这些东西，靠红旗 9B 撑防空网，靠中国版的反舰导弹搞饱和攻击，靠那些在航展上翻来覆去表演的装备去吓唬美军不敢靠近。德黑兰上空掉下来的不只是伊朗的脸面，习近平台海那副牌的底色也跟着一起烧穿了。川普带着这个战绩来北京，他手里不只是炮火余威，还有经济杠杆。波音500架载体机的订单，中国的航空公司需要这批飞机，但什么时候给，怎么给，拿什么来换，全由他定。路透社引消息人士说，白宫可能把波音订单延后，以减少对北京做出让步的必要。翻译成白话，我不着急卖，你着急买。而且你看他带谁来，连被中方2次制裁过的卢比奥都在名单上。美国现任国务卿，华盛顿最出名的反共鹰派，2020年因为涉疆涉港被中国制裁。按理说他踏上中国领土就是个问题，但川普偏偏要带他，外交部只好绕弯说，制裁针对的是他担任参议员时期的言行，不算了。朋友们，你想想这个画面，一个你公开制裁过的人大摇大摆走进北京，他来不来本身就是一张牌，你制裁了他，但你不得不让他进来，这叫什么？这叫你连制裁这张牌都是假的。那川普这趟来心态是什么？贸易代表 Greer 在 ABC 新闻上说得很直白，这次去北京不是为了谈贸易，是为了确保中国人履行协议，买农产品，买波音，供稀土。路透社引5名消息人士说，美方筹备态度消极，跨部门会议迟迟没开，贸易代表办公室不愿意带 CEO 代表团。布鲁金斯学会的 Ryan Hess 说了一句全球转载的话，一场不断缩水的国事访问。他不是来跟你谈未来的，他不是来给面子的，他是来验货的。验你去年在釜山答应的大豆到了没有，验波音订单签了没有，验稀土还卡不卡，验市场到底开没开。路透社还有一个细节，3名消息人士说，中方对美方最后一刻的仓促筹备感到不满。李光耀公共政策学院的 Alfred Wu 说了句点睛的话，
中国想要更可预测的东西。可预测135天缩在中南海里是可预测的吗？张幼霞的嫡系蠢蠢欲动是可预测的吗？ Manus 创始人什么时候放不放是可预测的吗？中纪委下一个双开谁是可预测的吗？习近平自己就是全世界最大的不可预测性来源，这才是49天后那张桌子上最深的不对称。川普知道自己要什么，验货、收钱、保持优势，3张硬牌张张摊得开。而习近平呢，军牌被伊朗战场提前验穿了，人质牌一打出去，对方国会替你总结，中国没有真正的私企。制度牌摊开一看，全是中纪委的印刷品，连制裁过的人走进北京你都拦不住。49天后，那不是会晤，那是摊牌，而坐在对面的那个人是专门来翻你底牌的。朋友们，49天说长不长，说短不短，咱们把这一圈一圈看下来的东西摊开。军网翻了一架28年前的老飞机撑门面，发改委捏了2个 AI 创业者当筹码，中纪委流水线批量双开庄依法治国。雄安空城里拍一组照片，证明1000年大计没有烂尾，每一块补丁的颜色都不一样，每一道线头都露在外面。它不是在治国，它是在赶工49天，赶出一套能上桌的行头。可对面坐着的那位不看行头，人家是来翻兜的。好，今天节目就到这儿。觉得江峰今天拆的这条暗线有道理，请动动手指点赞、订阅、转发。咱们下期再见。